好像听起来是你很想娶她，你很重情义。我不这么认为，你从一开始追求她，你就在骗她，你这叫不择手段。你在得不到她承诺嫁给你的回复的时候就去相亲，依然是不择手段。我们说真正爱一个人是，我省吃俭用，我送她喜欢的一支口红，我没有时间，但我挤出时间也要去陪她逛逛街。真的爱不是说啊，我没钱，我折一堆零零碎碎的小东西给她，是我们看了是很感动。那可能是这个人他真的很忙，送了这个女生很多东西了，根本就没有感觉，但是我今天用了一晚上没睡觉给你折了很多小星星，这叫爱。我不相信你说你现在都能一年挣十几万，你给他买不起一件像样的礼物。养孩子谁不养孩子，我也养孩子呀，攒不下钱给心爱的女人买一件她喜欢的像样的礼物吗？咱不用多，一年买一次，一个口红200块。我觉得你没用心，你更多的思考的是自己。有血性有情义的男士是，我爱这个女人，我苦追，我没钱，但我给她做家务，我得不到她的回应，我再一次努力还得不到回应，我放弃了，再见，我去找真正爱我的姑娘。你不是啊，你骑驴找马好多次了。我要知道我5年了，时间不够长吗？够长啊，你是没有找到更合适的啊。我给她也买了呀，但她的化妆品你知道女士的都很贵啊。先生，你现在都挣十几万，我不相信你能给她礼物只是自己做的小手工。你不用跟我解释啊，我相信你也买过，不可能5年了什么都没买过。但她心里有这份感觉，就是你没有拿出你全部的真心真意对她，这是我的感觉啊。你可以反对我，这是我个人的感觉。不是，所以我也有家，因为我也养孩子。谁没家？我不养孩子吗？养孩子就要忽略自己爱的人吗？现在我们还没有买房。你攒了多少钱了？存钱买房。你攒了多少钱了？不好意思，这是个秘密。你也不告诉他对吧？你知道他攒了多少钱吗？不知道。那就得了，你还要娶他呢？你连攒多少钱都不告诉人家，娶什么呀？平时我自己你别说话，你对他也没有什么真的感情。你之所以拖了5年，我真的是认为你太懒了。你在享受他对你的那份生活中的关爱体贴，对你的言听计从，然后你走不开这种舒适区，但你心里很清楚，你不愿意负担他的贫穷。其实如果我们换个角度想，你真的爱他的话，多大点事儿啊，你也努力赚钱呀。你们两个人一个人挣10000多都是这个行业，买不起房吗？首付贷个款，你就帮他养养他的孩子怎么了？我觉得你们日子可以过得很好啊，哪有那么大的经济负担呢？年纪轻轻的不可以吗？只想享受既得的幸福，别人给我的，给我做饭照顾我听我的，还要给我房给我钱，这就不是爱。谢谢老师。